好久不见了，好久不见了，好好住啊。那边请。好了好。天机力，真免疫，防新冠，不老在。你兄我弟，烧酒来，烧酒来，人西。人西的精神是逍遥的乐观。体适能的检测跟评级哈，说大概目前状况怎么样啊？因为做这个体适能检测哈，大概要花30分钟到40分钟，所以呢，第一项我们就要先用预约的登记。如果你有兴趣要加入这个使用不老健身房，那我们就先预约登记。那目前我们是主要是做在，目前重视长者是在60岁以上，那60岁以下的民众的话。大概主要是慢性病、糖尿病的病患为主，那等我们那个量能慢慢增加之后，会陆续开放后续其他各阶其他年龄层的使用。那我们先预约好这个检测的时间，然后到检测时间来的时候，我们会来报道。报道的时候就是由运动助理或其他护理人员来做一个基本的检测。来的时候，我会先做一些基本的评估，看看做这个。他有适不适合做这种检测，有安不安全，就是风险的评估，或者是他有。北中第一站的这个不老健身房，在咱复兴卫生所就要来这个正式来营运哦。那伫只因为咱的这个超高龄的时代已经来临了哈，咱嘛发现着讲，咱的长辈一旦跋倒了以后，会使讲后壁的身体哈，放了就足紧的，所以。如何预防咱的这个长辈吼，让伊卖跋倒，就是伊的这个肌肉的这个耐力一定要够强哦。那透过这个不老健身房，第一，让伊的体能更加好；第二，伊一寡慢性病，因为运动会渐渐得到改善；第三点呢，而且伊会交到足多的朋友吼，生活会更加快乐哦。所以咱目前一直在盘点我们26乡镇的所有的卫生所哈，那希望只要空间能够呢整理得出来，我们就会设立这个不老健身房，让长辈能够就近来这个运动。那我们目前为止到现在已经有10座哈，后续下半年还会再有多3座，那能够服务我们40000多个长辈，那就是希望大家在这边好好的运动，好好的顾身体。那除了说我们要有医师跟你这个做相关的一个这个诊断之外，另外我们在这边也会设立这个专业的这个指导员哦，来指导大家做运动才不会受伤。那并且我们每个礼拜还有一天的这个蛋白质的一个这补充，那希望我们的长辈多运用这样的一个空间哦，那好好的来顾身体哈。那防疫期间也要拜托大家勤洗手、戴口罩，那保持这个安全的社交距离。今天吼非常感谢咱的王馆长哈，甲咱北中华第一站这个老人的这个运动的这个所在就设在咱复兴乡。非常感谢咱的馆长，咱伫遮呢，因为咱这个卫生所吼，甲咱这个四川集会所老人会馆呢，就是同一个地方了哈。我希望说，我们这些长辈，如果说来老人会馆来这边运动的话，来这边走动的话，也希望他能够拨一点时间呢，到这边来做运动，来享受我们王县长给我们的美意。大家多做运动，照顾身体哈，身体健康才能够有美好的生活品质希望我在这里呼吁哈，希望我们所有福清乡所有的老一辈的长辈们多多来到这个地方来做运动，来锻炼自己的身体。我们大概都会做8到15下算一组，但是我们一般会做3组，我们等一下体验就先做1组10下就好了，姿势正确比较重要啦哈。有没有看到哈？好，那接下来就要看到我们的贵宾控这台机器，因为可以看到它的机器是比较相对的比较低一点点的哈，那对它来讲也是相对比较安全的。它就会用两个，对，所以可以再跟踪一点没关系。然后感觉我们的心跳，感觉我们贵宾都运动的，一般我们运动如果重量够的话，我们会到100多是正常的，130多正常的。天机力，真免疫，防新冠。